解放双手。你可以选择这个神器，免安装，方便快捷、简洁大方的设计。可以洗6套碗筷、排水管、电源线、进水管，接好进水管。20毫米水龙头分流器。一定要按顺序摆放好碗筷，洗之前要先把大块的脏物倒掉，不然怎么洗也洗不干净的哦。可以按需求选择洗碗模式，快速洗30分钟，标准洗40分钟。结束洗碗，好干净啊！油污都洗干净了，还能高温除菌、风干存放。